哥哥，你办的卡用完了哈，再加张卡。我们家小班克出生快四个月了，可是到现在还没有洗过澡。铲屎官今天也打算给他办一张贵宾卡。有点谁先洗？都来了，都来要先洗。来吧你，洗澡吧今天，行不行？洗了哈，好，试试我的手法一会儿。啊，你别摇我手。给你吧，来，你站。真好，真舒服。我看他脸一会儿洗脸还笑吧，看到了。好好，把耳朵闭起来，眼睛闭上。嗯，俩要不洗澡忘了吗？到了。哦，洗个澡还怕尾巴湿了，翘那么高。你是干嘛的？你这，你不跟里面撒尿啥？尿吧。我不说了，刚才就是标好后了。哎，真瘦了他。他瘦了。啊。他不是，到了不能走的。小狐狸。好，我尽量小心点啊，你不要叫我了。你没好像人，到了你别管我，不是我，你洗的。不要笑了，笑笑了。来，我给你记住一下。他们俩就不能走哈。他得洗尾巴。你这爪子绑着戒指干什么，到了？哥哥，你办的卡用完了哈，再加张卡。啊，知道他。来，现在你就忽悠我吧。你办的卡用完了，年卡已经用完毕。马杀鸡，你看还有在按摩的。你这小板啊，小大板腰哟。别搞笑呀！再办个贵宾卡哈，大哥。VIP。升个级好不好？哎呀，好累了，歇会儿到了，你趴在等会儿，来吧。哎，迫不及待的。你一会儿。哎呀，还有洗澡这么乖的小猫咪吗？是啊，那热的调凉一点。不热。对啊，稍微调一点，好，水温小一点。热，今天没有。好了。还热不到了。还是咱就两起洗一块儿，走吧，先上走了。快冲上去了，冲上去了啊！哎，下管下不成了。水果来，怎样到了？给姐妹好评啊！来吧，到你了，你就用脏了的洗澡去洗吧啊！别害怕啊，我在这儿呢，不要怕，没事，不要怕。为了，这没事啊。你看我吧，这里面还，你看水也不深，是不是？正好到你的脖子，对不对？哎，这很乖哦，很乖哦，对，你很乖的哦。哎，放松哈，嗯，到了小时候洗澡也是缩水，一洗澡缩水缩的不行了，你别抓镜头，哈哈哈。放松点，来，好了。好了，这手法你看哈，刀刀都快喜欢。嗯，给你办卡，你不用喊哈，让刀刀给你办卡。好吧。好了，我用报纸巾，让刀刀给你舔一舔，好不好？刀刀，你给办个舔一舔的吧，他第一次洗澡不会舔。来，你舔干了吗？哟，可以了，你来。好了。电源我都关了，你还蹲在里面干嘛？哎，长脾气了你！我让你出来，你蹲里干什么呢？因为小猫不会舔毛了，它也会舔了。嗯。第一次洗澡也会舔，舔的干净了一点。